好了，那么下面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进行真假对比环节。好，下面我给大家进行真假对比环节。第一双呢是来自于官方的正品，第二双呢是一直拿他们独设价的这个鞋子去做真假对比。原因只有一个，就是因为他们家的这个鞋子和正品相仿的程度太高了。但是每一节都会在最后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鞋子和正品到底在什么方面会有一些小小的差别。然后呢，这个是来自于莆田市面的第一个顶级版本，这个是来自于莆田的第二个顶级版本。大家很容易发现，就是这个莆田的这两个顶级版本啊，它这个防盗扣都放在了它的右脚鞋，而正品官方的都是放在左脚鞋，大家应该可以观看出。而且我不明白这两个为什么会放这种鞋塞啊，这种鞋塞，正品的鞋塞它是指环鞋塞，大家可以看一下，是指环鞋塞，同时的这个也是指环鞋塞。这个首先从这一点的话，就认为它做鞋没有认真去做。下面的话，第一点，我们首先还是从鞋子的皮料方面说起，因为你做任何一款鞋，如果你从鞋子的皮料方面都开始做错，那么后面你就没必要再去比了，知道吧？因为皮料是最基础的一个东西，包括颜色上的色差。这是这两个莆田顶级版本呢，算是我这做以往以来做的比较好的一次了，因为从皮料上的色差并不是非常明显，大家可以看一下和正品的一个色差颜色并不是非常大。这个第二个顶级版本，如果你离近去看的话，还是会看出一小些些的一个色差的问题，后面给大家看。好，我们下面拉近摄像头，具体来说一下关于这个绿色部分的皮料，以及鞋头白色部分的皮料和侧边白色部分的皮料一个差别。首先，我们先看一下绿色部分的这个皮料的差别，看一下正品的，它是这种非常非常小的这种颗粒啊，里脂皮这个纹路啊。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独色版的，独色站的这个和正品的是基本上是一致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市面顶级版本一的，这个纹路是不是相对于大了一些？和正品还是会有一些小小的差别的，然后再看一下市面顶级版本二的，这个纹路较这个第一个版本的纹路更大一些。然后刚刚说的这个色差问题呢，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它是没有什么色差的，这个第一个顶级版本的这个后跟啊，不是说后跟，这个绿色的皮料啊，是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差别的。给大家看一下独色和正品的这个绿色的程度啊，是没有什么色差的。这个第二个顶级版本和这个正品也没有什么色差的，大家看一下这个。它的的确确是有色差的，你有没有感觉到第二个顶级版本更偏深绿色一些？更偏深绿色一些，这个就是一个小错误。但是呢，你远距离看的话，你还是看不出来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差别。就这样看的话，看并不是非常明显，只是说有一个轻微的一个深色在里面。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绿色部分的这个皮料的问题啊，看一下这个正品的这个皮料啊，侧边啊，从这个侧边钩子的侧边去看这个皮料，然后再看一下独色的这个皮料，和正品的皮料是基本一致的。看得出来吧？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莆田市面第一个顶级版本的皮料，和正品的皮料是相对于是有一些差别的，看得出来吗？然后再看一下第二个顶级版本的皮料，也是有差别的，看得出来吗？很明显的一个差别，而且它切割的两个顶级版本，市面上两个顶级版本切割的相对于比较粗糙一些。再看一下这个，切割的相对于比较粗糙一些，而正品的话切割的它就相对于完好一些。然后呢，就是关于这个鞋头的皮料啊，看一下正品鞋头的皮料。是相对于比较软的，我给这个鞋身往外抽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是非常非常软的，而且是这种非常非常小的粒子啊。我们再看一下独色的，也是非常非常小的粒子，而且摸起来也是比较软的。我们再看一下第一个顶级版本，大粒子，而且摸起来相对于比较硬一些。好，第二个顶级版本，这个呢做的也相对于比较软，不过和正品比还是相对于硬了一些。然后它这个粒子也是不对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按压一下，大家仔细去观察一下。看得出来差别吗？第二点，我们再讲解一下关于这个鞋头。你们可以看这个鞋头，你能不能发现，就是正品和独色版的鞋头大小是基本一致，而市面两个顶级版的这个鞋头大小啊，就白色部分的鞋头大小啊，要偏小一些啊。这个它造成的主要原因呢，主要是因为它前半部分，来你们看一下，它这个地方采用了一个比较偏平的一个设计，导致它占用了前面白色部分的一个空间，所以前面它这个整体显得较小一些。这个呢也是的，你可以明显的感觉到，给大家这样看一下，能不能感觉到有一个偏平的一个地方在里面。这个做的还相对于较好一些，我们再看一下独色啊，是直接上去的，直接上去的，所以说它整体鞋头的大小啊就更接近于正品。那我们再看一下正品的，也是一个直接上去的，所以说，这就是造成它鞋头大小的一个主要原因。好，第三点，我们讲一下关于这个车间轴线的问题。首先我们看一下正品的这个轴线啊，线是线，动是动，非常的分明。再看一下独色的，线是线，动是动，非常的分明。再看一下市面第一个顶级版本，线能看到，动不分明。现在能看到都不分明，这就是车间轴线的一个差异。我们再看一下钩子上面的这个车间轴线的问题，再看一下正品的车间轴线，线是线，动是动，非常的分明。再看一下独色，线是线，动是动，非常的分明。再看一下市面第一个顶级版本的，这个很明显的差别啊，这线和动之间的距离长那么大，对不对？而且啊，这个不说了，自己体会。
这个呢和这个其实基本是差不多的，我个人认为其实是差不多的，这样远距离给大家大家自己去观看一下啊。第四点，我们说一下关于这个鞋子的孔洞问题。打孔，来看一下正品的打孔，它用的机器是相对比较好的，打孔是非常的干脆，直接下去，旁边是没有一个圆滑的一个状态在里面。给大家看一下，大家就看这个边缘啊，看这个洞的边缘是非常干脆的，没有一个圆滑的。如果那种垃圾的，比如说这种生命顶级的这种打孔，你会感觉到它边缘是比较光滑的，是因为它压下去的时候机器切割不利所导致的。而且像这种孔一般要打起来要比正品的大，大家从这个角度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楚，反正感觉是不一样的。你们可以明显的感觉到毒蛇，大家可以看一下毒蛇的这个打孔是非常的干脆的，和正品的一个孔洞感觉是基本一致的。再看一下这个市面顶级一的这个和毒蛇和正品的就不是一个感觉，这个应该能感觉到吧。你们可以看一下它孔洞的边缘啊，是相对于比较光滑的，比如说这个就看得比较光滑一些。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当然也跟它皮料使用的错误性导致，它这个孔洞边缘啊有一个小小的下凹的一个感觉，这就是机器切割不利索包括它皮料有问题导致的两方面的一个原因，导致这个孔洞的大小不一样。第四点，我们说一下这个鞋舌部分的这个标啊。这个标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 R 型呢它是一个类似于电视机的那种形状，但你说它是正方形的它也不完全是正方形，你们可以先记住它的状态，然后再看一下毒蛇的这个是不是和正品的基本是一样的。这为什么说毒蛇家做的好，因为它的有些细节啊把握的是相对比较到位的。然后再看一下市面顶级的，这是圆形的，这个刺绣是圆形的，这是明显错误的。第二个顶级的也是圆形的，这也是明显错误的，知道吧。好了，那么大家肯定要问了，那这个毒蛇的和正品到底在什么地方会有一些些许的差别呢？其实很简单，从鞋垫的外侧来看的话，也是看不出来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区别，也都是差不多的几双鞋垫。然后呢，最主要的差别呢，就是它从后背的这个颜色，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毒蛇的，和后背的颜色来看，还是会有一些色差的。市面顶级的也是和正品是有色差的。然后呢，还有一个区别，第二个区别就是鞋舌部分，正品是相对于较软的，而毒蛇的这个相对于较硬了一些，比正品较硬了一些。这个市面顶级版本一的这个呢也是相对较软，但是和正品比的话还是比较硬，这个呢也是比较硬的，和正品比的话都比较硬一些，但是毒蛇的这个相对于比这三个都要更硬一些。这两点的话就可以区别真假，大家可以从这两点去区别真假。好了，那么本期的视频鉴别也就到